前进图纸，正。跟着口令操练刺枪术，也许没那么敏捷，但热血依旧在。50年前在大胆岛服役过的他们，现在也回到这熟悉的地方。唱起《勇士进行曲》，开启登岛仪式。3月1号起，大胆岛开放观光，民众想来玩必须提前预约，每天只有150个名额。要从小金门，也就是烈屿的九宫码头出发，等于是跳岛旅游，全票1500元。如果是在地金门人，则是半价750块钱。大胆岛主一日房，包含了老兵探险团，包含了大胆旅游团，同时也有很多曾经在大胆岛上服役的弟兄们回来担任志工。不少老兵重温旧梦，走走看看，回忆自己的军旅生活。我的碉堡就是最上面最高的，那就是我睡的碉堡，但是我睡觉的地方就是随时我作战的地方。大胆担大担，岛孤人不孤的口号标语在这里随处可见。但大胆岛已经从军事战略要塞转型为观光景点，将来将会用欢笑取代烟消。